用磨刀机上这个行程开花，控制磨刀机砂轮转动方向。转动方向记着一定是跟箭头一个方向。然后再把这个螺膜插到那个箭头里面，把那个螺丝固定好。把螺丝固定好，切换成电动状态。按绿色键启动。啊？然后转动控制砂轮前进的这个手轮，慢慢向前移，慢慢向前移啊！一定要看这个刀片跟这个砂轮之间，它起火花，就是略微摩擦。操作的时候，机器两边，机器这两个大轮两边不要站着人。在磨刀中间不用管它，它到了头它会自己再回来，它会来回磨。直到你看到这个砂轮跟刀片之间不再起火花，就这个刀片就磨好了。在磨的过程中，要确保每一片刀与砂轮都要摩擦。这样持续磨20分钟左右，摩擦声音会变小，这样刀就差不多好了。磨完了，把所有的电源都关掉。再把这两边的这两个掐子把它卸掉，然后把磨刀机抬出来。再用拉杆把机器组装好，把这4颗顶螺丝，这颗，这个，调回原来的位置，让刀架往定刀方向移动，用工具把固定两边轴承的4颗螺丝略微松动，然后把左边跟右边这2颗顶螺丝往箭头方向略松动，这个是往前进，然后再把这外面这2颗顶螺丝往箭头方向紧一下。利用外面这2颗顶螺丝调节动刀架跟定刀之间的距离。倒转，调节的时候记得要倒转，手动倒转。这样调节到动刀和定刀之间相互摩擦，相互摩擦就是咱们人转动这个皮带轮，这个刀这样能转动，必须得能转动这个刀架。必须能转动，也两刀之间的距离调节好了之后，再把所有的螺丝
都给它固定好。紧好。